恩典365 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。怎么样可以天天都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当中呢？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，就是走他要我走的路，做他要我做的事。我们不可能，我明明知道神要我走这条路，可是我非要走那条路，然后说上帝祝福我，然后越走越不顺，又说上帝你都不爱我。走他要我们走的路，做他要我们做的事。明明知道他要我做这件事，可是我偏不要做，我去跑到别的地方去，然后遇到了挫折，遇到了不顺利的情况，在那里抱怨神。就好像昨天和你分享约拿不就是这样吗？明明知道神要叫他去尼尼微，他非要往他施去跑，然后在那里遇到了不顺利，竟然遇到了海难，然后被大鱼吞吃，然后在大鱼的肚子里面，他敢抱怨吗？他明明知道我落到这样的光景，不是上帝不祝福我，是我自己走出了，我使我自己出局了。我求神施恩恩待我们，清楚神要你做什么，认真的去做，然后你会发现上帝真的负你的责任。好像施洗约翰，神给他一个托付是什么呢？神要他做，神那个预备要他做的事情是什么？我读给你听，在路加福音，其实马太、马可、路加、约翰都有记载到有关于施洗约翰，你可以对照起来看。在路加福音第一章第16节那里说，他要使许多的以色列人回转归于他们的神，归于主他们的神。回转，这是神给他的一个任务，预备主的道，让人悔改回转。我求主施恩恩待我们，其实这个托付不会只在施洗约翰的身上，今天你我每一个人也都在面对这个托付。主鼓励我们去在乎我们周围的人，有许多的人与神渐行渐远，有许多的人他们不认识神，怎么样把他们转过来？有一些人他们正在寻找真神，但是寻不到，寻到了假神，怎么样帮助他们从离弃偶像归向真神？有一些人他们曾经跟神有很亲密的爱的关系，但是因为一些事情，现在他们越走越远了，渐渐离神越远了。求主帮助我们，好像施洗约翰所面对的，他说他要使许多以色列人回转。以色列人本来就是属乎主的人，但是那个时候他们遇到了一些难处，那个难处很大，他们的国灭了，然后呢，在他们所面对的时候，他们被俘虏了，然后他们归回了，而在这段时间里面，他们又陆续的被不同的人来统治，而在那个情况之下，他们一直在等候一位弥赛亚来拯救他们，却好像什么也没有看见。在那个情况下，有的人就灰心了，有的人就冷淡了，有的人就渐渐远离神了。你周围有没有这样的一些人？他知道他曾经是热心爱主的基督徒，但因为一些事情，可能他跟神求，可是没有看到结果，他失望了，他挫折了，他慢慢冷淡退后，离神越来越远了。主也呼召我们，今天我们都一起承担这样的责任。我求神此刻把一些人放在你的心中，他曾经跟你一起服侍神，热心火热，但是现在渐行渐远。主也对你说，孩子啊，去把他带回来，让他回转归向神。主呼召你，你愿不愿意去做呢？